嗨，我是医务社工师安德鲁。最近在脸书上的花莲人社群中有一则贴文，请大家找这一只米白色的波美犬，它叫做阿吉。2024年9月21日星期六下午，在花莲的南滨公园广场走失了。它的特征是右后腿跛行，年纪老迈，已经18岁了，心脏不好，容易喘。安社工不是因为经常找家人而改行来找失散的宠物，而是这个阿吉跟他的主人阿吉爸有一个感人的故事。阿吉爸是一位单身独居的长辈，因为路倒被送到慈济医院的急诊，发现阿吉爸有轻微的中风和肺腺癌第4期，却不愿意住院治疗。经过社工师耐心的询问，才知道阿吉爸很挂心家里面陪伴他16年的宠物犬阿吉无人照顾，让阿吉爸软化愿意住院治疗的一个重大因素，就是当时胸腔内科的总医师愿意收留阿吉爸的宝贝，住在总医师的家里面照顾。阿吉后续也住在护理部主任家大半年，主任还经常拍摄与阿吉互动的生活影片传给阿吉爸，让他放心。故事非常功德圆满，但是还没有落幕。有一天阿吉不见了。阿吉为什么走失了呢？因为阿吉爸出院了，带着阿吉去南滨海边散心。阿吉跟其他的游客在海边互动，不小心走失了。前几天花莲市下着连夜的大雨，阿吉爸一个人睡在海边，等着阿吉的回来。好，感人的故事说完了，现在要煞风景来谈一谈社会工作上有关于个案与宠物植物的观点。有2个部分。首先，当你看到这个故事的前半段，一位独居的低收入户长辈还有一只狗，会想到什么样的刻板印象吗？有些人可能会认为自己都过不活了，怎么还养一只名犬？对，这是很多人跟我这个年纪一样的人会很直接的一种想法。在后现代主义对于家庭的组成有不一样的看法，把家中的宠物或植物当作自己的家人看待。就像阿吉爸在社会工作的许多定义下，就是一个独居、低收入户老人。但是从后现代的角度来看，阿吉爸就是一位长辈和他家人宠物犬住在一起，相依为命。就以后现代与以家庭为中心的工作方法来看，慈济医院的这公司利用了这样的一个理论中的技巧，在关心阿吉爸的问题的时候，解决阿吉的照顾问题，以至于阿吉爸放下心中的重担，愿意住院治疗。这是一种思考的角度。如果我们换另外一个角度来思考，如果今天有一个病人来到急诊住院，带着一个年幼的小孩，社工会怎么做呢？一定会跟家属讨论小孩要如何接受妥善的照顾。当然，阿吉的寄养就是从众人的爱心
长出来的一个合宜的方案。我还听说有院不少人为阿吉的看病有成立了一个小小的基金，很多同事愿意出钱。阿吉生病的时候去兽医院看医生，还是大家分工带去医院就医。在后现代有不少人不生小孩子，但是愿意养宠物，把宠物看得比自己生命还重要。下一次家访的时候，请留意个案家里面的毛小孩，在家系图当中，请以菱形的方式来标示犬、猫、鸟等。第二个是要谈安宁的一个现象问题。在安宁的照顾当中，我们会经常告诉家人，病人会选择自己合适的时间离开，有时会怕家人担心，利用家人出去买东西或者休息的时候，病人就悄悄地离开。当安太太跟我分享他的病人阿吉爸的这一段故事，特别是阿吉的走失的时候，我心里面就一沉，我心中就感觉到阿吉应该是有可能刻意的走失。动物在死掉之前自己会有一些预感，因此会有想跑出去找个地方躲起来，不想让主人看到。这样的现象尤其经常会发生在狗狗身上。虽然这个没有什么科学研究的佐证，也有人会认为是狗狗可能年纪大，空间迷向，以至于它走失了。不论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，确实是在我们身边经常听到的一个现象。其实人也是一样，有许多的病人会选择自己合适的时间离开世上，就是怕家人担心。如果你是有一点经验的安宁工作从业人员，就可以在合适的时间跟家人讨论这样子的一个问题，避免家人有一些过多的自责。看完这个影片有什么感想？你和你的宠物家人有什么故事？可以在留言的地方跟我们大家分享。我是医务社工师安德鲁，我们下一次见。